以色列没有安宁，只有刺耳的空袭警报。谁能想到，曾被轻视的拖鞋军胡塞武装，竟用一枚枚导弹撕碎了以色列铁穹防空无敌的神话，让特拉维夫的机场陷入瘫痪，让傲慢的小霸王也尝到了头顶悬剑的滋味。事情的起因是，以色列铁蹄以踏遍加沙77%的土地，轰炸、驱逐、封锁，将这片狭长地带变成人间炼狱。杰巴利耶难民营在睡梦中被夷为平地，无辜教师、老人殒命废墟。不仅如此，以军被爆出强迫巴勒斯坦平民充当人肉盾牌，用无人机驱赶百姓探路，这种公然践踏国际法的暴行让全球公愤沸腾。而就在此时，一条震惊世界的消息突然传来：5月25日，也门胡塞武装一枚高超音速导弹利箭般精准，再次命中本古里安国际机场，机场瞬间瘫痪，数百万以色列人惊慌逃窜，航班全部停飞。要知道，这可是以色列赖以为生的空中走廊啊！没想到内塔尼亚胡却叫嚣加倍报复，甚至威胁空袭伊朗。法国、英国、加拿大发出制裁通牒，北欧5国也威胁切断贸易，连老美都开始冷脸撤侨。但内塔尼亚胡依然狂妄宣称，批评者站在历史错误的一边。胡塞武装真正点燃第30届抗争之火，为这片血泪土地的人民死死守住最后一丝人性尊严。他们用封锁红海、低成本导弹耗干对手的智慧游击战，用最原始的愤怒告诉世界，霸权并非不可撼动，技术的先进在誓死的意志面前也会颤抖。